Kkbox 周榜，新歌大爆量，歌王歌后全出籠。农历年后，华语歌坛清淡如水，本周开始爆出不少值得期待的新作品，包括金曲歌王方大同、歌后彭佳慧，还有老将周华健，许久没发片的张栋梁。万方也推新歌暖身，热闹非凡。去年拿下金曲歌王的方大同，现在白色情人节前夕推出单曲 Ten Reasons， 是带有浓厚 R 和 B 曲风的情歌，加上方大同厚实磁性的嗓音，听来舒服又洋溢幸福。前年夺金的彭佳慧则是为电影演唱主题曲《爱是光》，由陈建明跟阿庆联手打造，以弦乐搭配彭佳慧的铁肺，荡气回肠，充满励志。看完整内容延伸阅读，竟大开孤僻的最热情详解。万芳芳大同抢爆白色情人节单曲，变魔术大秀才艺王诗恩开口闭口方大同，认识十年才知彼此最适合。四分卫25周年演唱会，分享人生一境到底心境，境大开，不轻易放过的是自己。彭佳慧力杯咖啡搞定熊仔，彭佳慧关你屁事啊。